国历4月23是新明伊伫夜港的圣诞，是家己绿草一年一度，这外台戏车拼的所在。庙方讲，即届布袋戏甲歌戏加起来有超过1200坪，连续3天要来甲伊伫夜港接受。一坪接一坪的野台戏，为家己县道167线到第37线的上车路口开始，有歌戏嘛有布袋戏，超过1000坪的野台戏，拢是要来替当地信仰中心的彝族夜公来接受。来甲求大成，来甲搭车的，拢自愿的就对啦，自愿来搭车的啦。有的30坪、40坪，你嘛拢有。蛮多人在答谢的，对啊，每年都是那么多。起伫1970年的家己县鹿草乡彝族夜公庙，每当只要到旧历4月23这天，来自各地信众拢会请人来搬戏，互神明看。但是因为庙埕无大，佮加上伫县道边啊，所以戏棚搭伫车路顶悬，才会出现百外公车拢咧搬戏的特殊画面。摆天堂摆到尾啊，遐啊今年佮摆到摆到对高铁卡遐去。我个布袋都12坪啦。没有看过这么多的歌仔戏棚啊，一直没有看过，我都是想说再看看这样子啊。庙方讲，过去伫遮演出的戏棚大约拢有300-400坪左右，因为疫情解封，互进前一寡无机会搭车的信众，拢趁即届机会来搭车，所以才互今年有12坪的戏棚来遮搬，超过英国纪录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